哎，换我问是吧？对对对，是是。不要抢答答案。Sorry Sorry Sorry， 因为我看到那个表情。是电视的作品很多产的演员吗？是啊。飞什么眼睛？非常多。嗯，好。他是在这个台上吗？不在。这个女演员跟我合作过影视作品的吗？哪方面的合作？我问。哦，影视作品是吗？对对对，影视作品应该是。什么应该？为什么有应该？维嘉用这个方式，在他的每一个回答，其实对你来说也是一种迷惑啊。所以你要观察他的微表情。好，到维嘉问，他是明星吗？这个是吧？是。学得这么快啊！好，来华哥问，他在现场吗？不是啊，对，他这个不是在现场，不是在现场。艺兴，你看看人家，说我们是不是傻？是个女艺人对吧？然后他的绯闻多吗？应该不多啊。OK， 好。我觉得华哥其实已经华哥应该已经猜出来了，差一点点。我跟这个人熟吗？大大的是。等一下，听好了，你跟这个人熟吗？熟。熟到什么程度？哦，不能问。哎呀，八卦了不是？好，OK， 不能这样啊。熟啊。我猜的吧，我们搞很久这样。不行，你要是有答案，别说华哥，我说实话，你们这趴也够了。我们再问一个来回，我差不多就我知道了。好，她是跟我合拍电影《捉迷藏》的女演员吗？你就说是秦海。不是啊，真的不是海豆姐啊？不是。这一段纯属广告植入。对，你们那个电影是11月4号上的。11月4号，好，捉迷藏。对，艺兴，我们下次要把握住机会啊。好，大家。他除了演戏，也做制片人，对不对？哇，是啊。你们两个一起说好不好？我说3、2、1，你们一起说好不好？好。他的答案不会跟我一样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瞎的、啊。可以允许两个是一样的吗？是一样的吗？有可能是吗？那你跟他很熟啊。你有答案了吗？3、2、1，李心如。心如。啊，还可以这样。啊，还可以这样，两个一样。你其实开始你不觉得你的是对吗？我不觉得，因为你看到维嘉那个。对对，我就觉得不可能他这样。从哪一题开始确认是心如的？好像他在现场，那个在不在现场那个？因为表情有点。维嘉想说他也在现场，因为他在你心里面一直。讨厌。来，掌声欢迎林心如。哇哇哇！没有，好了，两个请坐，请坐。捉迷藏了。차이나는 즐거움 중화TV